嘿嘿嘿。哎呦，今天7月2号什么日子啊？算了，不重要。诶，不就是达乌王子04姐的生日吗？嘿嘿嘿嘿，你等着。嗨，师姐，生日快乐啊！去年的时候你们有录影片给我，然后那时候我还一直笑你说你那时候很蠢，但是我现在觉得就是我应该也还蛮蠢的，因为现在整个就很词穷，但是我还是想好好的跟你说，就是你已经差不多准备要退伍了吧，所以应该也准备开始要面试工作。那因为我最近也在找工作啊，所以我知道就是难免会有一些挫折或者是灰心的时候。但是我还是想要跟你说，就是我相信只要我们好好的努力坚持，就会找到那一份属于我们的工作。对，所以加油，生日快乐！其实没什么。好了吗 ？Hello，04姐，很开心。你比我晚一天生日，然后我现在还在北海道，我觉得很开心。然后还是要祝你生日快乐，加油哦，当兵快结束了，加油，拜拜。嗨，再见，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快乐！太幸运了，你竟然能够收到影片。之后找工作加油，拜拜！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你生日 Hello， 世杰，1、2、3，祝你生日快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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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很不幸的是，在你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却没有办法亲自到场为你祝贺。那这蛋糕就当做是生日蛋糕送给你啦。那礼物也希望你会喜欢，那是我们大家帮你挑了很久，也帮你找了你才找到的。那最后祝你生日快乐！P.S. 因为我现在在里面，所以刚刚的影片很简短，那希望你不要介意。要是你敢生气的话，你就试试看。嗨，林师姐，恭喜你终于快退伍了。那又是一个新的开始，希望你有个好方向跟目标，可以继续努力。那也祝你生日快乐。